少谦，少谦，你怎么不睡啊？出来抽根烟我就睡了，你去睡吧。你又要赶我走啊？ 你这是什么古董观念啊？你没听电影里说，九零后的女孩都出来混了，我都多大年纪了？我说的是抽烟。我也说的是抽烟啊。你想到哪里去了？在心里天天恨你，千万别再容易不堪着你一睁的容颜，幸福只是虚构的。
这是刘亮春的合约，谢谢。走吧，我在外面等你。 这是最后一次，我希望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。